一个人的气质里藏着他读过的书、走过的路和爱过的人。亲爱的你，欢迎来到听书阁，我是林野。喜欢节目的话，可以来 YouTube 收看我们的最新视频。检验真爱的标准就是这一点。在人生这条漫长的河流中不停翻滚的，除了对未来的期许，还有对往事的留恋。虽然一再强调且告诉自己只做一个普通人就够了，但内心还是向往强大，能够帮到更多的人。罗翔老师说，我们要学会做一个复杂的好人，看过尔虞我诈，走过欺骗混沌，依然愿意以一颗真心去生活，去面对所有。而当握住这个真心时，仿佛周围的世界在发生什么已经不重要了，重要的是你找到了属于自己的那条路，那是信仰，也是归属。曾几何时，我们这样形容一段婚姻的不胜唏嘘：夫妻本是同林鸟，大难临头各自飞。过去的夫妻婚姻里最大的考验就是苦难，然而时代变了，现在的很多感情能吃得了苦，却享不了福。涂磊曾在《爱情保卫战》中说过这么一段话：可以同甘却不能共苦的夫妻其实是假夫妻，但是可以共苦却不能同甘的夫妻是真可惜。是啊，不管是夫妻还是情人，是不是真爱的检验标准，不是能不能一起吃苦，而是能不能一起享福。只有吃得了苦也享得了福的婚姻，才是一段好的婚姻。婚姻不是扶贫，不要用你的一切去扶持一个差你很多的男人。记得曾经看过这么一段话，男人在没有经济实力的时候娶的人往往都只是最经济实用的那一个，只有在他们经济条件好的时候娶的才是他们最爱的。这句话虽然有点绝对，但也确实有一定的道理。电视剧《人民的名义》里，祁同伟和妻子梁璐的婚姻就是如此。当年在大学时，祁同伟喜欢的是另一个女生，而梁璐也喜欢他。为了报复祁同伟的拒绝，他利用自己父亲的关系把祁同伟分配到一个偏远的村子。被现实压垮的祁同伟虽然最终娶得梁璐，但是他们的婚姻并不幸福。结婚的唯一目的就是利用梁璐的父亲调回来，所以后来祁同伟的官做得越大，和妻子的关系就越差。后来认识了同样命苦的蛇蝎美女高小姐，不仅发展出了婚外情，还有了私生子。祁同伟用现在的话来说，就是那种典型的凤凰男。他们结婚的目的从来就不是因为爱，而是借助你的关系实现自己生活阶层的转变。所以他们婚后变心也很好理解，因为有了话语权，所以迫不及待地展示自己的翻身。生活中多少女人就是看不清这类人的面目，婚后不顾一切地去扶持对方，然而对方稍微有点成就就完全忘记了你的恩义。检验真爱的唯一标准就是能不能一起享福。我相信贫穷和患难时确实是有一些真感情，但我更相信那是一种没有更多选择的选择。所以能一起吃苦的夫妻算不得什么，能一起享得了福才是真爱。认识一对夫妻，年轻时男人借助妻子的关系揽工程赚了不少的钱，后来工程做大了，妻子也不年轻了，就开始在外面乱来。妻子也不管，但还是被一个年轻的姑娘找上门来，后来他们就离婚了。然而没几年，男人的公司不景气，自己也不年轻了，那姑娘立马就甩了他。男人这时才后悔，没想到妻子又原谅了他，两个人又生活在一起。说来也怪，复婚后没两年，男人的生意又有了起色，不过听说他后来也学乖了，没有再乱来。夫妻之间患难容易，享福很难，但人世间很多事都是公平的。当你能狠心辜负一个陪你走过苦难的女人时，上天也很快就会派一个不懂得珍惜你的人来霍霍你。两个人在一起久了，其实哪有不产生矛盾的时候呢？可能穷的时候会想着得过且过，但是富裕的时候也千万不要忘了曾经的恩情，为对方真实才能幸福。
每个人对步入婚姻，一定都是希望对方能对自己好。一个人不管他有着多么突出的优点，有着多高的身价和多么光彩的未来，如果他对你不好，这些优点就成了虚无缥缈的存在，存在着但与你无关。曾看到过这样的话，当你跟一个真心爱你的人在一起的时候，你会从心底里感受到自己是被珍视的，而不是整天惴惴不安、胡思乱想。被对方珍视才能幸福。一直听家里人谈论，说表姐找了个把她捧在手心里的男人。前几天一个乌龙事件，才让我见识到了什么是捧在手心里。姐夫被公司派到了外地工作，他俩处于异地生活的状态，于是他俩每天晚上都会视频聊天一小时，雷打不动。那天姐夫晚上有工作，便想把聊天时间提前半小时，可不巧，当时表姐正在洗澡，手机还是静音模式。姐夫打了几个电话没人接，他顿时慌了，他担心表姐一个人在家有什么不测，赶紧联系我去他家帮忙看看表姐出了什么事。等我赶到时，表姐正在和邻居聊天，原来姐夫看我半天没回信，又给邻居打了电话，敲开了门。邻居笑说，你家老陈对你多好，不接电话就着急得不行，可见你在他心目中的位置有多么重要。爱就是这么简单，若爱，心里的担心一定会表现出来，害怕对方难过，害怕对方委屈，因为对方的事小题大做，都是因为爱。同事经常谈起自己爷爷奶奶的感情，说他们人到古稀，还能像年轻人一样黏着对方，真是让人羡慕。之前，奶奶脚受伤，行动不便，而爷爷遇到了一个绝佳的旅行机会，那是他一直心心念念向往的地方，可因为奶奶不能同行，他便毫不犹豫地拒绝了。家里人劝他，说这么多人呢，一定能照顾好奶奶，让爷爷珍惜和老朋友一起出去玩的机会。可爷爷不为所动，说道，他的脚必须静养，什么活都不能干，再说他嗓子不好，每天半夜都得起来喝水，我担心我不在他不行。家里人笑，难道没有你，人家连水都喝不上？爷爷依然拒绝，你妈没我就是不行，我信不过你们，等他脚好了，我带他一起出去玩。也许这就是婚姻最好的状态，即使我们到了古稀之年，在我眼里，你也是我最大的牵挂，你的一切都让我担心，怕你没我不行。有一句话是这么说的，爱就是看到你的软肋，而我愿意成为你的铠甲。心里有一个人，对方的软肋也会成为自己的软肋，时时处处担心他受到伤害，而自己也会尽最大所能去呵护他，成为他的铠甲。有这样一个人在，人生就是值得。傅首尔对婚姻有过这样的诠释，在婚姻中，需要比爱更重要。结婚是因为互相需要，没离开是因为不停地相互需要。我们总有软弱无助的时候，爱我们的人总会看到我们的软弱和无助，然后用心去呵护，这是婚姻中的需要，而爱就是我们可以一直满足彼此的需要。文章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如果觉得文章还不错的话，欢迎把文章分享出去，您的每一次点赞和转发都是我们进步的动力。世界很大，让我们在听书阁一起成长。另外，听书阁现在开设了一个新栏目，听见您的声音栏目，会在每周三晚上8点和大家分享一些听众的情感困惑，大家可以在视频下方发表您的看法和建议。林言希望大家都能怀着最大的善意发表言论。如果您想和大家分享您的情感问题，可以发送到我们的邮箱。预设我们可以将您的来信制作成视频，请放心，我们会对您的个人信息进行保密。如果我们采用了您的故事，会在发布的时候回复您。您可以查看大家的评论和建议，世界会因善良而变得更加美好。